许多男生在外面犯错误的时候，女生们会使用键盘或者搓衣板，更甚至还有使用这种榴莲皮的。所以说我专门为他们设计的这款专业的柜板，它可以根据男人犯错误的大小来进行相应的调节。我给大家展示一下啊。如果他在外面和人搭讪的话，那我们就直接提到第二档。如果遇到一些胆大的，敢在外面和人搞暧昧，那么我建议直接上到第三档。如果遇到一些胆儿大的，还想反抗的，那就直接拿了当鞋底使用，相当的实用。你学废了吗？现在的小哥哥和小姐姐们出门一定要保护好自己。为了大家的安全考虑，我专门设计了这款防狼神器，倒入臭豆腐乳，盖上盖子，打开排风扇。出门的时候，我们只需要背在身上，然后打开排风扇就可以了。这样，无论你走到哪里，都没有色狼敢靠近你。现在都讲究营养要均衡，但是很多人只喜欢吃荤，不喜欢吃素，所以我发明了这个营养均衡器。你吃了多少重量的荤菜，你就必须再吃多少重量的素菜。这时候，很多人肯定会说："那我用手按着不就行了吗？"错，你只要敢按着，机器就会启动旋转模式，让你一点都吃不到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相当的实用？你学废了吗？